弟兄姐妹平安，看到大家很高兴。我们很感谢神，每个星期天都让我们能睁开眼睛醒来，然后有一个心到教会来敬拜我们的神。对不起，我要定一下时间，好，我超了时间。好，我们一起低头做个祷告。亲爱的天父，我们的主耶稣基督，谢谢你把我们从罪中拯救出来，主啊，又赐给我们丰盛的新生命。我们今天来到你的殿中来敬拜你，来纪念你的救恩，也来领受你的话语。我们还活在肉体当中，在不知不觉当中，有时会犯罪得罪你。我们在这里请求圣灵在我们心中监察我们，看看我们还有什么得罪你的地方没有，警醒我们，让我们都有悔改的心，引导我们走永生的道路。求主今天掌管我的口，让我所讲的道都是主你要提醒我们的，让我和在座的弟兄姐妹都一同受造就，一同蒙恩。也求你打开弟兄姐妹的心，让他们看到你话语中的奇妙，并得到你要赐给我们的力量。我们这样的祈求祷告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我们说今年我们教会的主题是更新与成长。那什么是更新？什么是成长？我们说我们基督徒受洗悔改以后，我们经常还会犯罪。我们受洗更新，就像刚才歌里唱的，受洗信主受洗以后，我们的罪都被耶稣基督拿走，我们成了一个在神面前是一个义人，是一个清白的人，这是像雪一样白。但是我们在以后的生活当中还经常会犯罪，在不知不觉当中犯罪得罪神。我们每天都需要依靠主耶稣的宝血，因为我们犯罪以后，圣灵会在我们心中提醒我们。提醒我们的时候，我们就知道又一次来到主的面前认罪悔改，我们又一次更新。说这就是更新。因此我们每天都需要更新，我们每天都需要神的救恩，每天都需要主耶稣的宝血。那当我们每天都有更新的时候，我们就活出一个不一样的生命。我们今天和昨天不一样，我们今天活的比昨天就更加的圣洁，因为我们把昨天的有些罪已经扔掉了。所以从别人看来，从我们自己心里也知道，我们就会不断的成长，在灵力成长，这也是成圣的过程。所以说，我们说这个题目更新与成长是神赐给我们的主题，是很好的题目。我们今年都一起来更新与成长，这样对我们家庭，对我们教会都是有着帮助的。我们这个季度的主题是家庭的更新与成长。我们知道，神设立家庭是社会的最小的单位。我们看看圣经上对这个家庭是怎么说。我们看这个板上这个能打出来吗？好，谢谢。创世纪2章18节说，耶和华神说：“那人独居不好，我要为他造一个配偶，帮助他。”当神造了亚当以后，亚当就管理伊甸园，但是他自己呢很孤独，没有人给他说话。他虽然经常可以跟神说话，但是呢，毕竟还是要需要一个和他同样的人，所以神就为他造了一个配偶，帮助他，又造了一个亚当。因此，人要离开父母，与妻子联合，二人成为一体。有了配偶以后，二人成为一体。这里需要大家注意一下，可能需要走一下下一个 slide。好，
特别我让大家看这个黄色的，人要离开父母，离开父母不是离弃父母，注意，离开父母呢是和父母暂时离开，不一块住。我生长在农村，我们这个村子呢很小，我小的时候，农村里的通讯很不方便，所以一个村子的事情呢，就是一个村子知道。那也有好处，一个村子发生什么事情，大家都知道，谁家结婚，谁家生了孩子，谁家来了客人，都很清楚。我们最羡慕的就是好像是4代同堂的人，4代同堂的大家庭，啊，这个大家庭啊，很好，哎呀，这个有老人是吧？有祖爷爷辈儿的，有爷爷辈儿的，有父亲辈儿的，还有小子辈儿的啊。这个家庭似乎在一边的人外人看来是很好，但是呢，你会仔细去看的话，这个家庭里边有时经常会充满矛盾，这是不可避免的。从圣经上我们看到，神让我们离开父母是应该的，所以在那村里边，有的人呢，他的孩子一结婚，他就让他分家分出去，那这是最明智的选择。分出去以后，那家庭呢就有单独的单位，他们可以自己过，这样呢，这个孩子他的一家和父母这一家可能关系会更好。所以圣经告诉我们，人要离开父母，与妻子联合，2人成为一体。我们说每个家庭的脾气，每个人的脾气性格不同，每个家庭的特点也不同。每个家庭有它的强的地方，有它优点的地方，也有它缺点的地方。这是神允许的。神允许我们每个家庭存在，我们每个家庭的特点，就是让我们每个家庭可以分别开来。但是在教会里边，当我们所有的家庭组合在一起的时候，我们的功用就不一样了。在团契里边，我最喜欢那个 potluck， 是吧？每个家庭呢都把最好的饭菜拿来，让大家来享用。而且呢，在我们团契里边，我们教会有很多团契，在团契里边呢，每个家庭呢都发挥着每个家庭的作用，而且都是互补，每个家庭的特别优点的地方都能发挥出来，这样我们就可以有力的传福音。这对我们教会是很有益的，不知大家看到这点没有？如果没有家庭，那这些团契那里边力量有时就没那么有力量传福音。好，那我们说我们的家庭也需要更新与成长。每个家庭不一样，有的家庭里边，有的一个人信主啊，有的呢是全家都信主了，但是各个层次不一样，所以更新与成长的程度呢也不同。但是有一条，如果这个家里有一个人在追求更新与成长，那么这个家庭就被带领，这个家庭也在走向更新与成长。大家同意我的观点吗？谢谢。那我们看看我们到底怎样来更新与成长。我们说圣经中经常把人比作树，比如说诗篇第1篇就说他要像一棵树，还记得吗？啊，唯喜爱耶和华的律法，昼夜思想，这人便为有福。他就像一棵树种在溪水旁，定时结果子，叶子也不枯干。多么好的诗篇！他要像一棵树，把人比作一棵树。诗篇92篇也说，一人要发旺如棕树。棕树，我们会看到很多棕树，在我们有的很漂亮的市区，在那街道上种了很多的棕树啊，长起来非常漂亮，长得也非常高大。你一人呢，都像棕树那么漂亮。我们大家都是艺人，是不是啊？承认吗？基督徒都是艺人，基督徒都经过主的宝血洗净以后，我们都是艺人，记住这一点。诗篇80篇也说，你从埃及挪出一棵葡萄树，赶出外邦人，把这树栽上。说的是谁？说的是谁？以色列民族。
以色列民族，神把他们从埃及呼召出来，就像挪出一棵葡萄树，然后把他们栽到迦南，栽到迦南的时候把外邦人赶出去，把他们栽到迦南，把这树栽上。所以圣经里经常说，以色列就像一棵葡萄树，是神的葡萄树。这是在旧约。我们说新约也经常有这样的比喻，比如说施洗约翰就说：“你们要结出果子来，与悔改的心相称。”这是我们今天的经文。你们要结出果子来，与悔改的心相称。什么可以结果子？一般我们都想到了树才结果子，是吧？大部分都知道树都结果子，所以这里也是把人比作树。主耶稣呢就更有一句话更厉害。主耶稣怎么说呢？他说：“这样好树就结好果子，坏树就结坏果子。”读过这句话吗？好树结好果子，坏树结坏果子。我们知道葡萄树，好的葡萄树结出的果子，那个葡萄很甜，是吧？那还有一种葡萄是野葡萄结出的果子，虽然葡萄呢也看起来紫紫的挺好，但是你一尝呢又涩又酸，不能吃。所以好树结好果子，坏树结坏果子。那当然，主耶稣在这是比人，拿树来比人。那这样就说，人呢也有好人和坏人之分，承认吗？好，这里问大家一个问题：好人多呢，是坏人多呀？啊？有人说好人多，有人说坏人多吗？很少有人说，是吧？都是假的。那我们说这个要问这个问题，我们这个标准不一样啊，得出的结论就不一样，是吧？我记得我刚到美国来的时候，我发现到这个超级市场去，哇，他们好大胆啊，把好多东西都摆在门的外面，是吧？那人们都是拿了东西以后到里边去交了钱，然后再走。哎呀，我说真是美国好人多，而且你去了以后呢，他首先把你当作是好人，都认为哎这是个好人进来了，他不会偷不会抢，啊。直到你真的偷了抢了，你才变成坏人，那变成坏人那可不得了，那个 credit 那个有的 credit 记录就很不得了啊。所以呢，你看这个说他是好人，说他是坏人呢，真的有一定的标准。那好了，我们就把这个时间停止在这个地方。我们说现在来讲，我们在座的我们各位里边，好人多是坏人多？好人多是吧？我们都可以说我们都是好人，是吧？在座的各位，特别是信主的，我们都是好人，承认吗？我们都不是，我们都是好人。就这个点上讲，我们都安安稳稳的坐在这儿，在这听到，我们都是好人。我们回到家里都安安稳稳的享受家里的福分，什么，我们都是好人。但是如果我们从长远来看，从人的一生来看，从他生下来到死，那我们说好人多是坏人多？那就不好说了，是吧？我们都有死亡，我们知道死亡的时候，每个人死的时候，人说人死之前好像其心也善。人死的时候，死之前，好多人他都在思考什么问题啊？思考这一生当中他做了哪一些得罪人的事情，他得罪了谁？好多人都在思考这个东西。这说明这个人呢，都有缺点，都不能是好人。那我们看看圣经怎么说。下一个slide。罗马书3章10节说，没有一人，连一个也没有。哇，没有一人，连一个人，在座的没有一个人，我也不是一个人。因为世人都犯了罪，世人都犯了罪，亏缺了神的荣耀。我们每个人看来都是罪人，承认吗？我也是罪人世人都犯了罪，亏缺了神的荣耀。那从这句话里，我们也看到，神造人的目的是什么？是要他自己得荣耀，神造我们是要荣耀他自己，但是我们人犯了罪以后，我们却不能荣耀神，我们亏缺了神的荣耀。
哇，好厉害！我们都是罪人，没有一个义人。我们来看看施洗约翰怎么说。下一章。施洗约翰当年在约旦河施洗的时候，人们都来施洗，都来受他的洗。那他就告诉他们，你们要悔改啊，而且告诉他们，你们要结出好的果子来，与悔改的心相称。而且约翰对那出来要受他们洗的众人也说：毒蛇的种类，谁指使你们逃避将来的愤怒呢？毒蛇的种类，好厉害！我要是走在街上，忽然一个人过来指着我鼻子说：“你这个毒蛇的种类”，我会怎么样？羞耻是吧？还得要这样，是吧？你不是骂我吗？说我怎么成了毒蛇的种类呢？但是施洗约翰却在这儿说：“毒蛇的种类，谁指使你们逃避将来的愤怒？”而且是那些出来要受他洗的所有的众人，他跟他们说呀。什么是毒蛇呀？什么是毒蛇的种类？我们了解毒蛇吗？毒蛇就是它咬你一口，我们就要死了，它就把我们毒死啊！而且毒蛇还有个特点，当那个一个小的蛇从那个蛋里，毒蛇蛋大家见过吗？小小的可能有这么大，从那蛋里刚刚孵出来的时候，那个皮是软的，咬开那个蛋壳，毒蛇一条就出来以后可能也就那么长。一个很小的毒蛇，这条毒蛇虽然小，它咬你一口也能致你死，致你死地。所以你看，毒蛇的种类从小就有毒。我们人是不是这样？是不是这样？小孩有没有毒？那这儿说毒呢，好像太难听了。我们说小孩有没有罪？好多孩子都有罪，是吧？有人说一个爷爷抱这个孩子，给他3块糖，把3个糖给他，啊，然后呢就想试试他能不能再要回1块，说能给我1块吗？小孩不舍得，最后可能说的不好意思了，放到嘴里咬了1块，你要这块吗？就给你1小块啊。就说你看到人小的时候就知道自私，人小的时候呢里边就有那个毒的种子在那里。其实我们想想。我们的罪从哪儿来的呀？我们的罪是不是亚当夏娃犯罪的时候，毒蛇引诱他犯的罪啊？那个毒是不是从蛇来的呀？所以我们可以说，蛇通过亚当夏娃把毒传给亚当夏娃，亚当夏娃又传给了我们，所以我们都是毒蛇的种类。虽然很难听，很不愿意听，但是我们都是有罪的人。我们有罪的人，当没有神的时候，这个罪人呢是自己不能拯救自己。有许多的证明，我们知道有一次大洪水，圣经里记载了一次大洪水。大洪水之前有1000多年的历史，1400-500年的历史。那些人从亚当夏娃往下繁殖了1400-500人，1400-500年，估计至少有几亿人。你要是算的话，至少有几亿人。但是这几亿人里边很少有敬拜神的。我们知道有一个以诺啊，我们知道有一个那个挪亚方舟，一个挪亚啊，挪亚的神。其他的人呢，一场大洪水都冲走，全部消灭掉。为什么？因为他们都是罪人，而且他在罪恶的泥潭里不能自拔。这个罪呀，没有限制的时候，这个罪是一代更比一代强。那个小孩子长大了，小孩子长大了犯的罪呀，总是要超过他的父母。所以有时候我们说青出于蓝胜于蓝。其实在今天社会里是这样，如果没有神的社会，人们都是逐渐的走向毁灭，因为这个罪的缘故。罪使人争斗，罪使家庭不和，罪使朋友之间不和，罪使国家之间不和，罪导致整个世界的灭亡。有社会学家，他们就分析，他们其实不信主，他们就分析说，人类将来一定会毁灭自己，
人类自己都是自相走向毁灭的。想想今天世界上有多少颗原子弹？有一个国家的原子弹，现在有的就能把整个地球毁灭一遍。说不定哪一天有一个像希特勒那样的人物，什么也不管，到那去摁了那个发原子弹按钮，他按下以后，别的国家知道他发出去了，别的国家也发进来，那整个地球可能很快就毁。所以，在圣经当中也告诉我们，将来人呢很可能就是自我毁灭。但是我们刚才看到，神造人的目的是什么？是荣耀他自己。那如果人都毁灭了，那神不就失败了吗？神不就没有能力了吗？神不就不能连他荣耀自己的能力都没有了吗？其实不是这样，我们的神是万能的神，有能力的神。在创世以先，他就知道人会犯罪，在创世以先到我们心中永远的不离开。我讲到那儿时候，我就想，我很喜欢引这段经文。我要求父，父就另外赐给你们一位保惠师，叫他们永远与你们同在。所以，特别刚信主、刚受洗的弟兄姐妹，如果你们没有把握的话，有这个经文，你知道，圣灵一旦进入我们心中，他是永远与我们同在，他永远不离开。即使你犯罪，即使你犯罪得罪他，他仍然不离开，他只是回过头去，可能不看你。好，我们看下一个。那我们基督徒现在的身上就有两种力量在争斗。加拉太书是保罗写给教会的书信，是写给基督徒的书信。也就是说，保罗明确的知道基督徒身上有这么两种力量，哪两种力量？一个顺着情欲撒种的，必从情欲受败坏。再往下走一下，情欲，看到没有？顺着情欲撒种的，必从情欲受败坏。这说明我们身上，我们基督徒身上有一种力量叫情欲。那情欲，我们如果顺着情欲去走的话，让情欲像火车头一样带着我们走的话，会结出什么果子呢？下一章，加拉太书5章19节说，情欲的事都是显而易见的，就如奸淫、污秽、邪荡、拜偶像、邪术、仇恨、争竞、记恨、恼怒、结党、纷争、异端。我们看拜偶像，我们可能奸淫、污秽、邪荡，我们都不愿意去做了，也不会去做了。但是拜偶像，我们做不做呢？我们现在生活当中，好像最容易引诱我们的一个偶像，潜在的偶像，很隐藏的偶像，就是钱财。我们生活当中是不是依靠钱财？当我们工资减少了，当我们房子保不住了，当我们可能生活上看起来没有保障的时候，我们是不是想到了要去挣钱财？当我们钱财很多的时候，房子很大，钱财很多的时候，我们是不是想到我们有这些钱，我们就可以依靠它过一生的生活的？有没有这样的想法？如果你这样的想法，你把这个钱财看得比神还大的话，你就是拜偶像。还有邪术、仇恨、争竞。仇恨，我们心里也经常会看到一个人不合适，特别他得罪我们的时候，有时候我们的仇恨就起来了。特别是有弟兄姐妹受过伤害的，那他的心里呢对那个人的仇恨就很厉害。那这个仇恨，实际上伤害最大的是自己。我们看顺着情欲的事，下一章，还有嫉妒、凶杀、醉酒、荒宴等等，是吧？那嫉妒更是我们好像是每天都很容易犯的。其实基督徒有时也这样，我自己也这样。我自己有时不知不觉看到别人比我强了，比我好了，我心里不知不觉就产生他凭什么比我强？我应该比他强。这嫉妒就让它出来。如果没有好好的把这个嫉妒赶紧消除的话，这个嫉妒就会生出果子。生出什么果子？你看，我从前告诉你们，现在又告诉你们，行这样事的人，必不能承受神的国，必不能承受神的国。
我们基督徒信主以后，我们说拿到了上天的通行证。我们一定会上天上去吗？一定会去天堂吗？我说还得考虑考虑。你看这儿说的啊，如果你顺从情欲，你行出这些恶的果子来，你必不能承受神的国。明白吗？这是给基督徒说的，这不是给那些非信徒说的。说明基督徒里边还有这些存在，还有被情欲牵引的这个事情存在，我们要小心啊！当然，我们现在有我们的特权，就是我们真的有这样事情发生，坏的果子结出来以后，我们有个特权，就是我们有耶稣基督，有圣灵在我们心里。当这个圣灵提醒我们的时候，我们及时的悔改，那我们的罪呢又被拿走，我们又成了一个清白的人。这是好，下一个。好 B， 好，下一个。我们看顺着情欲撒种的，那从情欲受败坏。也就是说，你顺着情欲撒种呢，你会上下走；顺着圣灵撒种的呢，必从圣灵收永生。那就说，如果我们的生命被圣灵牵引，像火车头一样被圣灵牵引着走，我们就能结出圣灵的果子，我们就得到永生。下一章，圣灵说结的果子是什么？我们应该都很熟悉啊。有人会背吗？我真希望大家能背下来，因为这个很重要啊。我说，圣灵所结的果子就是仁爱、喜乐、和平、忍耐、恩慈、良善，还有什么？信实、温柔、节制。两人一信，我好记，我觉得它两人一信。这些果子都是通向永生的果子，这是一个果子的不同的方面。当我们的生活被圣灵引导，我们往前走的时候，我们就能接触这些果子，我们就有永生。你看，这样的事没有律法禁止，律法都不禁止，律法是鼓励我们这样做。弟兄姐妹，两个力量在我们身体里面，一个是情欲，一个是圣灵。记住，我们顺从哪个道路，我们就走不同的道路。顺从情欲的往下走，那里将是混乱和嘈杂，很混乱和很 noisy 啊。那如果我们顺着圣灵走，那就是平安和喜乐。看到了吗？好，那我们说这是两条路。有两个力量引导我们的两条路，有没有第三条路？没有第三条路。那有的弟兄姐妹可能说了，那些坏的果子呀，我不想结，肯定我信主以后不想结坏的果子啊。这好的果子呢，我也结不出来，我停在那儿好不好？我不结果子行不行？好，我们看圣经怎么说，下一章。这是耶稣的话。耶稣说：“凡属我，也就是说他已经是基督徒。凡属我不结果子的，他就剪去。是谁剪去？天父来剪去。这里说，在这个地方，耶稣说：我是葡萄树，你们是枝子啊。凡属我不结果子的，我父就剪去。而且这个枝子呢，剪去了以后，你像不跟枝子连在一块儿的，它就会扔到外边干了，是不是啊？”扔到外边干了以后，人拾起来就扔在火里烧了。什么结果？上还是上下？上下。你看，你不结果子都不行。看到没有？我们基督徒啊，只有一条路。我们的生活当中只有一条路，我们必须结出果子来。你们必须结出果子来，与悔改的心相称。这是今天的经文。好树结好果子，我们必须结果子。好，我们看下一章。那我们结果子，我们不结果子，神会剪下来烧了啊！你看，这里也告诉我们另一个原因。彼得前书1章17节说：“你们既称那不偏待人、按个人行为审判人的主为父，就当存敬畏的心，度你们在世寄居的日子。”我想让大家看这个按个人行为审判人的主。
我们的主审判人是凭什么？是凭行为。启示录说，案卷展开了，到大审判的那一天，案卷展开了，另一个案卷也展开了，有2个案卷。第一个案卷呢，应该是生命册，我们这些信主结好果子的人都记在上面。另一个案卷呢，是那些罪人的罪行册。你说的罪行，行出来的罪行都记录在上面。所以审判的时候也是按照人的行为来审判，所以我们必须结出好的果子来。好树结好果子，你没有结出果子来，与悔改的心相称。那好，那我们怎么来结果子？怎么来结果子？好，下一张。圣经真是提供给我们全备的原则、全备的法则。我们生活。我们说，今天生活的这个现代世界，有电脑，有通讯录，有那个通讯，有网络。圣经里根本没有这些东西。但是圣经呢，告诉我们原则，行事的原则。好，我们来看，耶稣说：“我是葡萄树，你们是枝子，在我里面的，我也藏在他里面。这人就多结果子，因为离了我，你们就不能做什么。”怎么结果子？下一张，走一下看一下。就在我里面。就在耶稣基督里面，我们要常住在耶稣基督里面。这个好像还很抽象的。下一张，好，老约翰呢告诉我们更具体一点，说神就是爱，住在爱里面的，就是住在神里面。我们刚才问怎么住在神里面，我们要住在爱里面。再下一张，那爱是什么？这是神的爱。神的爱是什么？大家应该都熟悉，这是一首歌爱是恒久忍耐，又有恩慈，会唱吗？爱是恒久忍耐，又有恩慈。爱是不嫉妒，不自夸，不张狂，不做害羞的事，不求自己的益处，不轻易发怒，不计算人家的恶。我们是不是经常计算人家的恶？我们知道，在家庭当中一个很大的家庭杀手就是翻旧账。2个人打仗的时候，你那天怎么了？你那天怎么了？这个翻旧账是2口子打仗最怎么说呢？是家庭当中很影响很大的一个因素就说你在计算别人的恶。那我们基督徒应该怎么办？不计算别人的恶呢？怎么活呀？我们完全可以，我们忘记背后，努力前面。就说昨天的事情就让它过去，不管解决了没过去，解决了没解决，我们来了新的一天，我们就按新的一天来接受对方。所以不翻旧账是过好的家庭的一个很大的诀窍我希望弟兄姐妹回去试一下好，时间关系，我们继续往下走，下一章。不喜欢不义，只喜欢真理。凡事包容，凡事包容，包容很难的。在家里也需要包容2个人吵架了，特别一个人做错了什么事情是吧？另一个人如果不包容的话，去仔细的去给他分析，给他解释，给他定罪的话，那2个人很快就打起来。在教会也是这样，我们如果不能包容人的话，我们就不能和人相处。所以包容是很大的一个很大的一个爱。当我们能包容别人的时候，我们就能和别人相处。凡是相信，凡是盼望，凡是忍耐，爱是永不止息。如果看英文，爱是永不止息，它的英文是说 "Love never fails"， 就是爱呢永远不失败。用爱去对待生活的话，永远不会失败。这就是爱。我们要在神里面的话，我们就要在神的爱里面。我们有神的爱，我们就能把神的爱传出去。因为神先爱我们，他在十字架上为我们舍上了他的身体，他爱我们每一个人，我们信他就可以得救。我们也献出我们的爱。有了这种爱，我们的家庭和谐，我们教会和谐，我们社会也和谐。你看有多好。下一章，你看不光有爱，神还在这提醒我们说，凡结果子的，他就修理干净，使枝子结果更多。我想这一点
我们在教会服侍的基督徒啊，这个弟兄姐妹，特别是服侍很多的弟兄姐妹，会更有体会，因为你在服侍的过程当中，你是体会与神的爱，体会与弟兄姐妹的关系，在这里边你必然会结出果子来，否则你服侍不下去啊。那你服侍的过程当中结出果子来了，那神一看你结果子了是吧？就把你修理干净，你结果子更多。所以我们在教会服侍是主要是为我们成长。我们如果真的要成长的话，来教会服侍啊，看看这些弟兄姐妹，一个个好像付出很多时间，付出很多精力，好像搞得很，但是他里边得到的最多。所以弟兄姐妹有机会的话，找机会来教会服侍。所以教会也好，我们自己也好，是双赢的局面。下一章。那我们再来看一下，就是我想让大家记住，我们都记住这个圣灵的果子啊。圣灵的果子是什么？来，喜乐、仁爱、喜乐、和平、忍耐、恩慈、良善、信实、温柔、节制。这是一个表现，我们顺从圣灵的表现。我在这里鼓励各位弟兄姐妹，每天早上起来祷告的时候啊，你拿这个来祷告。你说主啊，求你的圣灵引导我，今天让我活出你的仁爱、你的喜乐、你的和平、你的忍耐、你的恩慈、你的良善、你的信实、你的温柔、你的节制。然后到晚上祷告的时候，来到主面前，主啊，求你监察我，看看我今天是不是活出了你的仁爱，我今天是不是爱别人，我今天是不是喜乐，我今天有没有和平，使别人和平，我今天有没有忍耐。当你这样祷告，每天这样做的时候，你的生命一定会有更新和成长，你的家庭也一定会有更新和成长，那我们教会也一定会有更新和成长。好，我们低头祷告。亲爱的恩主，我们感谢你，你用圣经的话语指导我们，带领我们，你的圣灵也在心里带领我们向前走。哇，谢谢你今天用你的这些经文来鼓励我们，带领我们，是吧？警醒我们，让我们在生活当中都能活出这些话语，让我们都能在生活当中从这些话语当中得到力量，是吧？求你保守我们在座的各位弟兄姐妹，让我们在下一周以至以后的生活当中都尽量的去顺从圣灵的引导，然后要经常检查自己是不是活出圣灵的果子，是吧？求你带领我们，赐恩给这个教会，让这个教会成为这个地区的灯台，为你发光，让我们弟兄姐妹都能活出你的爱，去感动别人啊，也带更多的人来到你的国度。我们真的愿意你的国度在地上更多的扩展，愿你早日的到来，我们要到你的国度去。求你带领，求你施恩，这样祈求祷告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